Hello，大家好。作为垃圾佬来说的话呢，在国内捡垃圾最好的地方当然是闲鱼啦。那我们在海外的垃圾佬要怎么玩呢？当然，首选当然是易贝啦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东西。这是什么呢？这个是 Google 的 Pixel One First Generation。那实际上这种的机器的话，它在硬件上来说，其实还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啦，因为它只是2016年上市的机型而已。CPU 是骁龙821，然后5寸的1080p 的 AMOLED 屏幕，而且内存有4GB， 这个呢是一个32GB 的存储空间而已。Google 的每一代的 Pixel 它都有一个像是通病一样的问题。那 Google Pixel One 的话呢，它就有一个通病，就是它的声音系统会不工作，就是麦克风也没有用，然后外放也是没有声音的。这种机器呢，在 eBay 上就被大家当做垃圾来卖了。我的这台机器呢，是在一个澳洲本地的卖家那边45块澳币包邮，然后它的整个机器的话，本身保养还算可以啦。身上机身四周只有很少的一点点 dent， 然后屏幕是完好的。但是因为这个问题，因为 Google Pixel 在国内没有发行，所以的话，从国内的那种维修资料里面，你是找不到修复这一个机型的问题需要怎么做的。我就在 Google 上面稍微做了一下 research， 就是有一些鬼佬会在一些 forum 里面 talk about this， 但是他们没有讲出到底是怎么修，因为好像一般你送到 Google 的 service station 里面，他们也是可能只是直接换一台机器给你，但是呢，实际上这个机器是可以修的。那怎么修呢？就跟着我的 video 来看一下吧。修主板呢，先从拆屏幕开始，先加热机身，再用塑料薄片划开四周。屏幕拆下来以后，检查一下屏幕有没有破，没有破的话，这就是个好的开始。再拧掉全部的螺丝，撬开屏幕隔板，这块板跟主板之间有一个听筒排线，要小心不要扯坏了。主板拆下来了，音频 IC 就在这里。先把它给吹下来。我们先把焊盘处理干净，之后保险起见，就直接把音频 IC 给换掉就好了。这是新的音频 IC， 这个 IC 的话也会用在三星的 S6 上面，所以是跟 S6 是通用的。新的 IC 上面原来就有吸球，但是是高温的5000吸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换成中低温的吸。
重新直球以后，再把它吹到主板上，然后就搞定了。把它重新组装起来，就可以测试一下它的声音了。Minecraft, but item drops are random and multiplied. In this video, me and my friends try to beat Minecraft, but every time we break a block or kill a mob, the drops are random. 所以说，这个机器其实它的那个声音的问题呢，主要就是它的可能是在工厂生产的阶段焊接的时候，音频 IC 那块好像是焊接有问题，或者是那一批的音频 IC 是有问题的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换完音频 IC 之后，它就工作了。所以的话，45块钱加上一个音频 IC， 好像是10块钱人民币吧。这样子的话，你就是花了很小的一个代价，就得到了一个 Google Pixel One。然后这个机器的话，我觉得硬件配置，即便是4年后的今天来看的话，还 OK 啦。因为完美工作的机器的话，现在还值差不多200澳币这个样子。电话功能啊，什么都是 OK 的。你这个机器的配置呢，我觉得它加上模拟器，再加上蓝牙手柄之后，它会变成一个还不错的掌机。所以那可能就是我会怎么样使用这个机器的主要的方向吧。这样毛病的机器呢，我已经修了大概有3、4个了，所以每一次都是换完音频 IC 之后，声音就完美工作了。所以的话，我不知道我是不是第一个做这个 video 的人，但是之前好像没有看到任何资料说怎么来修这个 Google Pixel One 的这个 sound issue。Hopefully， 如果你有同样的机器有同样的毛病的话，你可以试一下。当然啦，即便是作为一个备用机来说的话，这样子的一台机器也是还 OK 的。因为我之前没有玩过 Google 的手机，所以我会稍微自己留在身边再玩一玩，看看谷歌的系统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吧。因为都说谷歌的 camera 很不错嘛，但是实际上我觉得好像也是一般般而已啦。OK， 这个 video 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，欢迎 subscribe， 也欢迎在下面留言评论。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拜拜。